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从港珠澳大桥到粤港澳大湾区的建设，这些年里中国的基建工程不断在挑战着新的高度。面对这样一个基建强国，很多人甚至称中国是基建狂魔。今天小编给大家介绍这座桥梁，便是对这个称号最好的证明。这座桥梁的名字叫做司都河大桥。虽然这座大桥的知名度不如我们的港珠澳大桥，但是它的建造难度却一点也不亚于港珠澳大桥，并且它的建造手法也令人叹为观止。这座大桥建在湖北宜昌与恩施交界处的司都河上，总长度达1365米，桥梁跨度达900米，是世界上跨度最大的山区悬索桥。为了建设这座桥梁，国家先后投入了7.2亿元的资金。在建设过程中，由于建设方考虑到这里地形特殊，山谷间距过大，因此先导索的运输就成了一件极为棘手的问题。在否定了人工运送和直升机运输的方案后，桥梁设计师灵光一闪，想到了一个用火箭拖送先导索的方案。虽然看似疯狂，但经过与导弹专家的细致研究，这个方案最终被确定了下来。这才总共用到2枚小型火箭，1枚牵引一条1400米长的先导索。从火箭发射到先导索成功拉到对岸，只用了不到3秒的时间。这样的造桥方法后来也被命名为了火箭造桥法。这样的造桥方法在全世界还是首例，很多国外专家在听到火箭造桥法时都表现得非常惊讶，认为这样的方法大概只有基建狂魔才想得出来了。对此小伙伴们有什么想说的吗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